上一节呢讲的是这个日俄战争之后，这个小俄把这个南满铁路的权益跟旅顺的这个租界地给了这个小日，所以说他在这个东北的北半部开始的话呢，疯狂掠夺，还搞什么自治会，还搞了一个什么国中之国一样，那么小日也是不肯落后啊，他来的目的是啥呀？为啥这个损失惨重打这么一仗啊？不就是来捞钱吗？占地盘吗？所以实际上的话呢，在这个1904年这个打这个日俄战争期间，小日呢其实就是有准备的。就开战期间，他就已经在这个，他不最开始在荆州登陆吗？拿下荆州之后，就成立一个什么呢？荆州军管署。荆州军管署就搞民政的，开始管事儿。当时的话呢，他那个叫委员，那委员叫什么呢？叫斋藤秀治郎，是一个中佐，级别还不太高。斋藤秀治郎这个中佐，还有个副委员，这副委员大家可能得记一记，叫什么呢？刘雨田，叫刘雨田。这个他是普兰店人，这普兰店老人应该知道这个人。这个刘雨田的话呢，这个早年是这个一直。他最开始的话呢，他还有没有外号叫刘秧子？这刘雨田游手好闲，普兰店人。甲午战争的时候，日军的话呢，在这个旅顺登陆，他就给小日子做向导。打完甲午战争之后，对吧？这个咱也马关条约都赔了钱了，这时候开始惩治这个汉奸，他跑了，跑这个日本去了。留学，并且的话呢，起了一个名叫什么呢？龟山松太郎。你说这个人叫刘雨田，当地人管叫刘秧子。然后的话呢，跑到日本去呢，起了个叫龟山松太郎。这回回来了，日俄战争，他又给这小日子当这个向导。说这个人啊，在这个辽南他是很有名的一个大汉奸。那么这次嘛，军管署他还做了个副委员。这人下场是什么下场呢？51年的时候，这个镇压反革命把他给毙了。他那时候已经是老头，已经81了，但是的话死不悔改，反正81了，死不悔改。辽南很有名的大汉奸刘雨田。那么除了在荆州成立这个军管署，他就把这套模式呢不断的这个 copy， 每占一个地方就如法炮制。也是成立当地的军管署，什么海城啊、辽阳啊等等等等的。到这个日俄战争接近这个尾声的时候，就是1905年的5月份，专门成立了一个什么呢？关东州民政署，在大连。这关东州是小俄他们给起的名，是吧？当初做了这个租界地嘛，所以说的话呢，他们当时管它叫什么？关东都督府，是吧？所以这回好了，就把那个地方叫关东州。这回小日继承了这个小俄的这个名字，就成立一个关东州民政署。首任署长是谁呢？叫石冢英藏。这石冢英藏是什么个背景呢？当时我们在甲午战争之后，宝岛不是割给他们了吗？实际上这个石冢英藏就是在宝岛那边的，就当时他们叫台湾总督府一个参事。为啥把他找来呀？有经验，有殖民经验。这石冢英藏来了。就开始的话呢，这个成立这个关东州民政署，就管理他们这个什么，在什么大连呐、营口啊、丹东啊、什么辽阳、鞍山、沈阳、海城这些地方的话，这个日本浪人呗，管他们这波人呗。实际上是啥呢？因为这时候南满这权益不都是小俄给了小日了吗？说他们小日的话，主要这个期间还是集中在这个南满。那么到了，这是叫民政署，到了这个打完仗了。这个小日彻底的占了这个旅顺了，就沙俄把这割让给他嘛，他又改了个名叫什么？关东总督府。总督府继承了，那你原来小俄叫总督府，我也继承了关东总督府。这关东总督府的话呢，成立的比较着急，最开始是在辽阳，后来才迁到这个旅顺的。首任关东总督府的这个总督叫什么呢？大岛义昌大将，军管嘛。大岛义昌大将，他直属的就是什么？日本大本营。大本营直接受大本营这个海外领地管理。但是你看到吗？大本营它相当于是什么呢？并且他是一个大将身份，
军管。那么实际上的话呢，他这个总督府职责就是管理他各地的这些什么民政啊，他们各地不成立一些这个军管署吗？这回改名民政署了，相当于是什么呢？中央与地方的关系。也俨然的在我们辽宁又弄了一个小中央，国中治国，并且他同时呢指挥在旅顺的和这个南满铁路沿线的2个师团也归他管。过了有个不到1年，改名了，不叫这个总督府了，叫什么呢？都督府。啥意思啊？淡化这个军管的这个色彩。你看总督府有点盛气凌人，这个军管这么概念，现在叫都督府。你说是淡化，但其实不就是换汤不换药吗？还是军政一把抓。他的下边这个都督，关东都督的下边就设了一个什么民政长官。这民政长官谁啊？就是那个石冢英藏。开始的话呢，全面的进行这个殖民的一个统治。再后来就是到1919年，这个关东都督府又改名了，叫什么呢？关东厅。所以我们在近代，特别大家说那个1931年918是吧？大家说这918是凭空蹦出来的吗？不是，对吧？这个世界上哪有这个平白无故的事呢？实际上1919年之后，就这个关东厅，还有个什么呢？关东军，还有个什么呢？满铁，就这3个家伙，就3个机构，是整个对我们东北进行这块呢殖民的罪魁祸首。那关东军那是靠武力，是吧？他为啥叫关东军？不是指这个小日的那个关东，对吧？是指这个人家小俄原来叫这个关东州，关东军驻军。再就是关东厅，就是这个都督府改下来的，他就是搞这个民政这些东西。还有一个什么呢？满铁。这个满铁，我们经常说满铁株式会社是吧？这样经常听到这个名字。实际上这个满铁那得权力大透了，权力大透了。名义上是跟那个小俄的那个中东铁路公司、中东铁路局是一个性质，其实权力大透了。这3家的话呢，这个所谓的3巨头互相的支持，也互相的斗争。咱们先说说这个满铁吧。这满铁呢，最开始不叫满铁，叫南满铁。为啥呢？他只有负责南满这一段，北满还不归他，是吧？所以最开始呢叫南满铁。在1906年11月份开始的话呢，筹备叫什么呢？南满铁道株式会社。株式会社大家理解就是这个日语里边的这个股份公司，一株一株的嘛，股份公司。这个筹备的时候是谁筹备的话呢？就是他们那个满洲军司令部那个参谋长，有尔虞元太郎大将。我们之前讲过，这个尔虞元太郎，本身的话呢，不光是能打，这擅长这个用炮，并且这个人的话呢，被称作什么第一智将，明治第一智将，智慧的智，很有脑子。这个人的话呢，在来打这次日俄战争之前，他是什么呢？就是台湾的总督，也是有殖民经验。所以大家就能感觉到这满铁是一个什么性质了，是吧？把一个堂堂的军司令部的参谋长，一个台湾总督来调过来做这个筹备这个满铁株式会社，来当个社长，大家就能想到他是一个什么性质。当然了，这个时候还不叫株式会社呢，筹备吗？筹备叫什么呢？满铁经营调查委员会委员长。他手下的话呢，有一个他从这个台湾那边带了一个人，叫什么呢？后藤新平。这后藤新平的话呢，就像一个谋士一样，原来在这个宝岛那边就做他们的这个民政长官，专门起草一个什么呢？满洲经营策略。不光是要经营南满，整个满洲都要经营。啥叫经营啊？是吧？但是很快就这个尔虞元太郎的话呢，这个出任了，
也成立这个满铁了，成立满铁委员会的会长。刚当了1个月，脑溢血，哎，嘎了。他嘎了之后，就是这个后藤新平接任了这个总裁，哎，也是首任的总裁，因为那个儿玉源太郎还是筹备嘛，哎，所以说是在1906年的11月份，这个满铁正式的成立。这个后藤新平是首任的总裁，并且在东京成立一个分社。那大家可以想象哈，这到底谁说了算？这边是总社，那边是分社，但是那边明显说了算嘛。好了，大家说了，那满铁跟关东军、关东都督到底什么关系呢？后藤新平是满铁的总裁，有这个社长呗。关东都督总督兼任满铁副总裁。那大家听了，哎，那这个他是给他当副总裁是吧？哎，好。同时，这个后藤新平满铁总裁又兼任关东总督的顾问。大家听明白吧？哎，即使民政，你这个关东这个都督府这民政都得听这个满铁的。哎，都挺满铁的。那么这满铁成立的时候呢，说是株式会社嘛，那得有这个股本金呐。最开始的股本金是2个亿，听着不小是吧？哎，2个亿呢是什么呢？一个是这个沙俄，这不是移交吗？哎，移交的什么铁路啊，什么这个房产呐，这个折算了1个亿。然后的话呢，这个小日那边，哎，这个民间又筹了这么1个亿，号称是民间的。当然了，这些亲王啊，什么贵族啊，咔都掏钱，对吧？这相当于咱们在海外有投资了，哎，都买股份呢，哎，这么个情况，哎，说是2个亿，对吧？说是2个亿的话呢，但其实他开业时候只有200万的现金，都来空手套白狼来了。为啥呢？我东北这么富态，对吧？这么富裕，我随时就可以捞啊。对吧？我有关东都督府，有关东军给我做后盾，所以说200万现金就敢去经营铁路，那一开业之后干了几个大事。第一个，改轨道改造。轨道改造的目的啥啊？要跟那个中东那个铁路进行联运嘛。特别是他们不修了一个那个丹东到这个沈阳的嘛，安凤铁路是他们小日的这个轨道标准。你这回我接收的是人家小俄的这个南满铁路，人家修的，咱底的话呢，轨道改造。第二个，建设新的支线。那我不光要这一条就完了，哎，我得要这个新的这个线路，跟小俄一样吗？小俄不加了3条这个支线吗？现在这3条支线也都归了小日了，小日继续加。目的是啥？修条铁路两边全是我的，修条铁路两边全是我的，那叫什么？附属地。哎，附属地。第三个，那就是不光是修，还得什么？经营，经营才是目的。哎，经营这个附属地。同样，人家小俄呢叫这个自治会嘛，这沿线都叫自治会，它叫什么呢？地方事务所。这个所是这个日语，地方事务所。这不又开始了吗？不光是大家说，那我就那个铁路，我就是卖票呗，哪是那么简单的事儿啊？哎，哪那么简单事儿啊？开始统管附属地的什么也一样，市政建设啊，什么医疗卫生啊，文化教育啊，公共服务啊等等。他说行，那人小俄行，小俄不就是直接就是把他那个支地啊管起来，然后呢老老实实做买卖吗？满铁只是卖票挣钱吗 ？No， 对吧？想太简单了，多种经营，全面掠夺。为了多种经营，为了全面掠夺，满铁总裁手下有个直属部门，这部门叫什么呢？调查室。啥叫调查室？就是调查东北到底有多大家底儿，然后就策划怎么才能把它咔哧过来，就是个妈，全东北，后来的话又开始全中国，
布设什么呢？经济间谍网。那很快啊，这后来北京、上海都设分所，调查中国的各种各样的资源。之前都是偷摸的，对吧？化妆成什么旅游者啦、游客啦、商人啦，偷摸的跟那小本抄一抄、画一画。这回明目张胆、大大方方的去调查，那一样啊。东北有啥呀？对吧？首先的一个矿，对吧？特别是南满、抚顺、鞍山、工厂岭、阜新有矿啊。嘁了咔嚓，满铁去了之后，我入股。原来这块不是那个小俄要入股，你们没同意吗？完小俄不是给你们占了吗？现在把你们移交给我们了。移交给我们之后，那我们要你扩大生产。有很多朋友现在讲的，哎呀，说这个小日挺好哈，给我们留了很多的这个企业。确实，小日接手这个抚顺煤矿之后，原来是日产200吨，现在猛增到2万吨。大家想想没有啊？那个化石那个资源是不可再生的，不可再生的矿产。这只是举抚顺煤矿的一个例子，还有森林呢，咱东北有森林呢，长白山、鸭绿江、大兴安岭、宽甸、华甸全有啊。这个森林对小日来说比那个矿还挣钱，是它的摇钱树。日军就他这么多年，对吧？一直到什么918这么多年，年均纯利2000万。大家想想，他最开始那个满铁才200万的这个现金就来干这个事儿，纯利2000万。1929年就918之前吧，918之前2年吧，5000万的纯利。木头。当然了，这个因为他把他的计划，那个大陆政策就是嘛，这个要想这个就得先拿这个满洲，拿完满洲是拿华北，拿完华北拿中国，拿中国拿东亚啊，拿世界，是吧？所以他实际上一直把东北有这么好的一个资源，这么的矿山，当做他的一个什么呢？后勤基地。那这样他也得去做一些什么呢？收买人心的工作。那同时他在这个铁路沿线建了很多的医院，这个确实建了很多医院。这个医院的话呢，不单是向这个他们这个日本人去开放，也向中国人开放，并且在1910年时候，大家知道啊，那一年的话呢，咱们东北爆发了一次震惊世界的鼠疫传染病，6万多人死了，上升，6万多人上升。那满铁自然不能落后，肯定要捐款呢。捐了多少呢？捐了15万日元，然后就大肆宣传。砍我们的树，一年挣那么2000万、5000万，然后捐了15万。更主要一点，开展什么呢？奴化教育。他为之后那所谓的那个溥仪、那个伪满洲国做这个基础。你像我是东北老人，对吧？我就听我老爸讲，很多朋友现在讲说，哎呀，小日子还不错嘛，这个把这个东北建设挺好啊，等等等等的。我老爷子小时候念小学的时候，正是这个伪满，他给我讲了很多的故事，讲了很多的故事。其实呢，并不是大家看到的表面那些东西，对吧？他就再建设，他建设的目的是为了话呢，为他满足他国内的这样一个需要，对吧？他把咱们沈阳那个老字号八王寺给夺去了，八王寺生产的所有的产品全回到这个日本，对吧？那砍这个树，所有的钱都回到日本。然后的话呢，中国人不能吃大米，我们老爷子小时候必须学日语，每天上下学必须得给这个天照大神的话呢天照大神鞠躬。不鞠躬就咔嚓大嘴巴子，打过来。那么这个期间的话呢，小日子呢，他不光是在经济上去的话呢，做这样一种铺垫，做这样一种掠夺，也是的话呢，开始掠夺领土，领土。在1909年的时候，就爆发了一个什么呢？尖岛事件。给大家的话呢，捣鼓捣鼓这个事儿。这尖岛事件的话，发生在哪儿呢？
哎，是这个中朝的边境，哎，图们江延边那一带。就在这个1869年的时候，小朝那边的话呢，咸镜北道闹这个灾荒，很多这个灾民呢就没有粮食了，就越境跑到我们这边来种地，活不下去了，跑我们这边种地。在哪儿呢？在那个延边那个图们江啊，江心里边有一个小江心的一个小滩地，一个艰辛的一个小岛一样，他们呢就跑到那儿去了。这岛呢不大，哎，就在江中心嘛，对吧？咱们像那个橘子洲头一样那种东西，是吧？长呢是这么10里，宽呢是1里。这块呢过去一直就是属于中国，哎，现在的话呢，这些灾民，小朝的灾民跑过来的话呢，自己就占了个地方开始种地，哎。由于的话呢，这块叫垦岛，就是他不来垦荒嘛，慢慢人本来就没人名，垦荒就把这叫垦岛，垦岛，就慢慢讹人传来传就传成尖岛，哎，垦荒的垦变成那尖岛，就围绕这尖岛出事了。他们总是小朝来的人越来越多，占的地方越多，所以说实际上1885年的时候，当地的政府呢成立了一个什么呢？叫越垦局，就你越过边界到我们这儿来垦，来开垦，所以我成立一个局来什么呢？管理这件事。管理的时候呢，这期间当时这个小朝的这个国王还给我们写信，那意思的话呢，不能让他们在你们那儿瞎胡闹，你们把他们给这个遣送回来吧。就从这件事本身就能感觉到什么呢？小朝这个国王他也承认是越境了，对吧？要不然怎么谈到遣送回来呢？但是呢，这些灾民不走，不想走，不走是不走。所以说的话呢，当时清政府说，那不走，那我们得把这事说清楚，哎，说清楚。就开始的话呢，这个勘定这个国界，在1887年的时候，哎，勘定这个国界。当时勘定的时候呢，也承认这个所谓的尖岛是的话呢，中国的领土，并且的话呢，当时吉林将军就是那个长顺嘛，还专门设了一个图们江的一个水师营，就负责的话呢，这个沿江的这样一个巡逻。本来是挺好的一件事，但是这回小日来了之后开始挑事。怎么挑事呢？他先怂恿这个小朝跟中国的话呢提出异议，小朝呢就给中国发函，给那个越垦局发函，提出什么领土要求。那意思这块人这是我的，但我人在种地呢，哎，是我的。他这提出来以后呢，那中国肯定不让啊。那你讲话了，我这打不过列强，我还打不过你。哎，所以当时的话呢，中朝之间签了一个条约，说这地方呢还是我的，但是呢，允许你们人的话呢来租来种。但是到了小日来了之后，在1905年，这不是打赢了吗？打赢了开始嚣张了，这小日呢开始挑事，挑事就说啥呢？偷换概念，就说这个尖岛啊，这个不是说就说那一小片是尖岛，你整个图们江以北全是尖岛，哎，并且的话呢，借口说现在的话呢，这个小朝已经是我的小弟了，我有责任的话呢，保护他们，特别是对吧？这个1906年，这伊藤博文出任了什么呢？小朝的这个统监府的总监，啥呀？太上皇嘛。因为大家知道1910年俩人就合并了，是吧？就合并了，就是1906年的时候，伊藤博文叫做什么呢？统监，开始推动这个事儿。当时派了一个人叫什么呢？叫斋藤纪治郎。这斋藤纪治郎的真实的身份也是军人，就是那个乃木希典第3军的一个参谋。但是这个人的话呢，精通汉语，是一个彻彻底底的中国通。这个人就化妆成什么游客呀、商人呐，就开始的话呢，到这个图们江这一带侦查。哎，侦查一溜13招之后，在1907年的这个时候，
专门就的话呢，这个统监府就这个小曹这个统监府伊藤博文专门在这儿设了一个什么呢？监岛派出所。派出所就是这个斋藤纪治郎当所长。那不光是警察，军人也开始进驻，然后就宣称这个监岛是的话呢小曹的领土。然后煽动那些这个种地那些农民那些垦民吧，说你们不用听这个大清的，大清有什么要求你来找我来。那这一下不就起纠纷了吗？对吧？本来的话呢，你说你小俄也好，小日也好，让你们到这个中国来，其实的话呢，就是本来说的就是经营这个铁路，对吧？经营铁路商业行为。你现在的话呢，开始扯这个事儿。说当时的话得派人去这个调查。许世昌的话已经是东三省总督，就派了一个人，这人叫什么呢？吴禄贞。这熟悉这个近代史的这个朋友都知道，这个吴禄贞这个大的有名，是吧？后来的话呢，死在袁世凯手里边了。这吴禄贞呢，就受命去这个交涉这件事儿。你交涉之前得先调查呀，得拿出证据啊，跟人家谈判呐，这怎么是我们不可分割一部分？顺便讲讲这个吴禄贞。这吴禄贞是湖北人，湖北云梦人，在这个湖北武备学堂毕业的。当时的话呢，这个张之洞特别欣赏他，选派的话呢，去这个留学的时候，他是第一批，就在个日本士官学校留学。他主修的就是这个骑兵。在这个日本期间，他也加入了这个兴中会。那么01年回国之后，就回到湖北嘛。他回湖北以后呢，先是当这个教官，后来呢调到这个北京。到北京的话，新组建新军的这个练兵处，他去当这个骑兵的这个监督。但是呢，不久派他到这个新疆去出差考察，出事了。你骑兵嘛，你得主要是做边防嘛，你作为军人，你肯定要去这个参谋啊等等去考察嘛。他路过陕西时候，跟陕甘的总督盛允发生冲突了。为啥发生冲突呢？他可能也是挺大使，对吧？那个新军出来的人嘛，新派人物，见到这个陕甘总督呢，也不是特别客气。结果呢，陕甘总督这个盛允就弹劾他，说他冒充钦差大臣，是北京来的。结果这些官司打到这个北京，当时的铁良挺够意思，就铁良呢替这个很欣赏的吴禄贞，就替这个吴禄贞的话呢说情，说哎呀，说这个吴 Sir 呢是这个留学外国，对我们的礼数呢不太懂。说这事就算了。这算了之后，不就也是免除这个军职了吗？免除军职之后，去了东北，到了许世昌那儿。那这次许世昌就派他说：“你这个懂，并且得这个在日本留学，懂日语，让他去交涉。”他当时带了一个这个做的准备很充分，带了一个不少人，测绘大队去考察呀、画图啊等等。当时有个天津人。这个人的话呢，在历史上的话呢没啥名，但是做这个事儿做得很大。当时的话呢，经过专门的这个考察，专门画了一个什么呢？延吉边务专图，把这图画得清清楚楚的，并且回来之后的话呢，吴禄贞他们这个 team 就写了一个10万字的一个什么呢？延吉边务报告。那后来这些东西都成为谈判时候的一种铁证，铁证。并且的话呢，拿到这个铁证之后，当时的话呢，还成立了一个徐世昌，专门成立一个什么呢？延吉边务公署。边务公署的头就叫督办吧，督办大臣叫什么呢？陈昭常，是个广东新会人。然后吴禄贞就担任什么呢？帮办大臣，现在副手呗，副大臣。那么这个过程里面，既然我们成立了这么个组织，我们有一个铁证，就要去跟这个小日去交涉。这交涉挺有意思，交涉跟谁交涉啊？就是那个监岛派出所那个所长，叫斋藤纪治郎。这个斋藤纪治郎就是吴禄贞在日本士官学校的老师。那实际上这个交涉的话是这个师生之间的，这么一种的话呢交锋。
那作为吴禄贞，虽然说对老师很尊敬，但是在国家大义面前也是什么呢？据理力争，为我们的话呢，国家争得了这样一种这个权益。最后的话呢，这个斋藤吉之郎这些老师，最后的话呢，也不得不感慨说：“中国尚有人如吴禄贞，不可欺也。”说谁说中国没人呢？中国有人呐，就像吴禄贞这样的，是不可能的话呢欺负中国。说最后的话呢，日方就提出来妥协了，提出2个方案，说呢，要么你就承认这个地方的话呢，尖岛呢是归小朝，说如果是说归中国呢也行，但是的话你应该允许，这个小日和小朝的人的话在这住啊，在这经商啊，包括在这设这个领事馆呐，这么的。最后的话呢，这个中国选择的第2条，先把主权保住啊，签了这么一个中韩关于延吉的一个图们江的一个借务条款，这个江心岛划给了我们。算是保住了部分的这个主权，但是的话呢，小日也是话呢，也趁机就在这个舰岛设了什么总领事馆呐、什么警察署啊等等，实际上都是一步一步的扣的。通过这个故事呢，我们也能够感觉到啊，你说满清这个腐败呀、蛮憨呐，确实。但是呢，很多的这个官员呢，也不是那么甘心的，就是我就要当亡国奴，我就要当卖国贼，也想去抗争。但是的话呢，没奈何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实力不允许，实力不允许。这也给我们一个启示，是吧？我们有时候现在这个以这个上帝的视角来看这个历史事件的时候，我们就很气愤，是吧？我们说这帮窝囊废，这帮笨。但其实呢，如果我们设身处地的，我们处在那个位置的时候的话呢，恐怕也是，对吧？有心杀贼，无力回天。就是我们在看这个近代史，很多朋友讲说，老蔡，你最近讲的这个屈辱这个词用的很多。我认为这个屈辱这个词的话呢，大家不能仅仅把它当成一个感性的一个词汇，我感觉情绪上我感觉很屈辱。我们应该做的是什么？我们能做的是什么？努力的让自己更强大呗，就这么点事儿吧，是吧？那咱管不了什么太大的一个事情，国家的大政方针咱管不了，那至少是咱们自己，是吧？把身体练好，把学习搞好，把工作做好，这就是我们应该做的一些事情，是吧？大家光这个屈辱没有用，还应该的话呢，这个立足于现在，着眼于未来，把我们国家建设得更好才好，是吧？